你敢相信齐天大圣孙悟空不仅祖籍是只福建猴，还是一只作恶多端的恶猴？你讲话可是要负法律责任的。猴哥，你先听我说完。在古代的时候，福建有许多地方就流行神猴崇拜，但当时的猴哥都是以恶神的形象出现，如果你不拜他，他就会给你带来灾厄。传说在巫山素源洞中就有一只修炼千年的猴精，叫做丹霞大圣，他在民间强抢民女，无恶不作，给钱给老婆，直到他遇到临水夫人。你再给我弄个小老婆。泼猴，我来好好教教你。因为丹霞大圣不干好事，所以当地的人们都感觉怕怕的。但在明朝的时候，有一位作家写了一本《西游记》的小说，风靡全国。他借鉴了福建当地的神猴传说，创造了齐天大圣的形象。里面的齐天大圣凭借自己的机敏和勇敢，保护师父齐天取经，最终修成正果。这本书也改变了猴哥的风评，许多小黑子都转变成了真爱粉。哇塞，他好帅呀！爱了爱了，我要给他生猴子。福建地区的神猴信俗也因为齐天大圣的影响，从过去带来灾厄的恶神变成了驱邪镇妖的善神。现在在福建许多地方也还有很多大圣的庙宇。关注我，了解更多福建知识。